小胖子又来钓鱼了。这个鱼不大，但是它特别能跑啊！啊，上哪去了？哦，就在面前。哎，起来！哦呦，它真的好能跑啊！我看见了，你年纪不大。哎呦，呦，你年纪不大，你这么能扑溜？哎呀，啊，过来，别扑腾了，一会儿给我扑腾掉了。进，中！进来了，小胖墩一个。哎呀，这一看就是我钓的鱼，随我。真的，这一看就是我钓的鱼，随我。你们看这个口它有多正，这要是有奖，这要是有奖的话，我是不是该中奖了？这么正的个口啊，这个鱼是不是随我？胖胖的，这一看就是我钓的鱼，写我名的。小胖墩一围。哦，大的，哇，这好像不是鲫鱼哦，这好像是个鲤鱼，鲤鱼，应该是个鲤鱼吧。晃来晃去的，乱扑腾头，一玩，哎呀，哇，还挺沉的。看到这个小嘴了没？性感的小嘴唇，哇塞，啊，哎呀，那性感的小嘴唇，哇，小鲤鱼一尾，钓呢咋还？你看这个嘴唇子好厚啊，有没有喜欢吃嘴唇子的？好的，你看弄了一身泥巴，小屁孩不听话。小青鱼，过来了，鲫鱼，鲫鱼，哎，这个鲫鱼怎么样？又到了辨别它是翘嘴还是清烧的时候了，给我辨别一下。就这么大，弄个什么玩意儿能飞出来了？啊，小就是小了点啊，漂亮是很漂亮，漂亮是真的很漂亮。野生小鲤鱼，就是忒小了点。嗯，哎，有鼠，你吃深了，兄弟。哦，中了，来了。